快过年了，感冒咳嗽发不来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农村里面的方法。我们要准备的东西也非常的简单，只需要大蒜和冰糖就能解决了。接下来就跟着妙招小哥哥一起来学习一下是怎么做的吧。其实方法非常的简单，我们只需要将大蒜和冰糖给它混合在一起。首先我们将大蒜给它切成片，把大蒜装进这个容器里面，接着我们再加入少量的冰糖进去，最后只需要加入开水进行冲泡，大概等上10分钟，等大蒜和冰糖冲泡开以后，我们就可以直接饮用了。这样呢，我们每天只需要坚持喝上1杯它，几天时间，我们的感冒咳嗽就会有所好转。大家不妨去试一试这个方法吧，非常的有效果，比打针吃药效果更好哦。